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万里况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劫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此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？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唤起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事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隐着，诸行无常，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诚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执才根源佛所应。在夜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。如来藏里亲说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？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离看行见不然，水中作业真廉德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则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至高，帽甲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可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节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确了，中下多闻都不信。但自怀中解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自皮。我闻恰是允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起厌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，岁一通，定会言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能杀诸佛体皆同。狮子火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泪。相向奔波失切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思访道未参禅。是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劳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诸融入何忧喜？住深山，住难惹，层林幽邃常松下，悠游静坐也增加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解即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养见色虚空。势力尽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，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业，既能解此如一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夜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谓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碌碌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解腐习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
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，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辉内外，或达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，去有着空并亦然，凡如必逆而陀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结将为止。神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虚金刚焰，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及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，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星皆醒悟。雪山回逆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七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于五凝结和交涉，不可回不可占。体若虚空物矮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密集之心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指马得。莫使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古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立宗主，明明佛教朝夕事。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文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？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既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过除尽光实现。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气盛远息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瘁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沾禅林无杂树，一密深沉思之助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所作非情皆远去。师者蒙随祸，3岁便能大效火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一不觉即息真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尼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厌罪。古早年来积学问，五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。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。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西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错知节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圣精进莫道心，怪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
亦小癌，空前子上生10解，子子为业往施功，根茎法中须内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其业障本来空，未了还须应须还数在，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医王真得菜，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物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师之后无未说，身皆蒙动顽皮蛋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诀。有二比丘幻银煞，玻璃荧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文骨翠身为足筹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一珠，信受之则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电佛。假使铁轮顶上弦，定会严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尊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与兔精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剑棒苍苍，为了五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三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多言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学人胡说话，劳专一马练武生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华显神通，扯旗照旗遮日夜，头顶森罗驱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
火光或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宫。十方天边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说服蓝颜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觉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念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颗，1颗，再颗3颗，4颗5颗，6颗7颗，8颗9颗，10颗手。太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冯文信。姓女王佩仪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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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感谢各位前贤，感谢点恩师，大家今天的贝尔导读，或许今天就导到此，感谢大家的慈悲。